好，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件发生伫新竹的离奇的事件。一个48岁男子伫下境啊跋倒，消防员到场看了后，通知警方讲人已经死亡，唔免来送病院。但是葬仪社的人员要来搬大体时阵，却发现这个男子还佫有喘气，赶紧叫这个救护车甲送病院。也毋过经过抢救了后，这个男子也是亡命了。家属无法度接受，讲就是当时去牵着时间，人才会救无转来，无排除要来提出告诉。消防人员搁一摆冲入去查甫人的厝，赶紧抢救送病院急救。会讲搁一摆是因为第一时间消防人员无发现查甫人也有生命真相，超一死啊，就要互出山社人员带走。这个离奇事件发生伫21号，当时伊的朋友联络袂到姓陈的查甫人，就报警，警和厝头家到现场，发现伊倒伫伊的间啊。消防人员到现场摸脉扑，甲警方讲查甫人死真久，免送病院。一直到出山社人员来的时阵，发现查甫人也有喘气。赶紧上病院。一翻动过到正面的时候，我们就发觉他有一口气突然上来，腿部还有脉搏的现象。那移到空旷地的时候，发现他的呼吸越来越强烈。查甫人送上去急诊的是有严重的脑出血，已经无意识，昏迷指数敢若剩3。抢救了后，医院伫今仔日透早过身。家属对消防延迟送医无法度接受。你如果第一次通报的时候，你第一次把他直接就送医，对不对？今天没有后续的什么这些问题了，家属概括承受。你让他一个人窝在那里3个多小时。面对真侪质疑，消防局嘛有话要讲。因为尸体有呈现发黑，没有心跳呼吸，然后僵硬，所以我们有初步判断是有达到那个明显死亡的状况。强调当时资深的消防人员完全照流程进行，无想到上尾姓陈的查甫人也有一口气。到底敢有疏失？相关单位嘛会继续调查。家属嘛表示，接落来无排除会提告，敢若毋望会使替亲人讨回公道。